十年前，一部经典韩剧《对不起我爱你》曾掀起收视狂潮，让不少观众印象深刻。而今该剧就被翻拍成了电影，即将首登大荧幕。近日该片在京举行发布会，竟容黄海杰、温馨、王姬等主创集体亮相。该片虽然汇聚一众新人演员加盟，但现场依然不乏星光。因为顶着母亲赵雅芝的光环，当天演员黄海杰新二代的身份而备受关注。你想跟自己的母亲演一部戏吗？暂时没有这个。如果有这样的机会的话，你想跟他合作一个什么样的戏？因为目前都没有这个想法，所以我们多多期待。面对记者的追问，在片中饰演黄凯杰母亲的王姬也爱子心切，主动挡架，现场为新二代们鸣不平。其实说句心里话，我要为这些新二代们啊说个不平。有时候我也问我女儿，我说你怎么？我说，她说是，她说有时候在父母的光环下，有时候根本抬不起头来，就会自己再努力，别人都说啊你是父母提携的。但是呢，我觉得对他们确实这方面是无形当中有压力，而且他们所有的言行都会受到更加严格的这个看管和那个监视。逐渐将工作重心转向大荧幕的景荣，此次挑大梁饰演男一号，在片中与女主角温馨上演了一段唯美虐恋，其中一段两人的吻戏更让人看得脸红心跳，现场两人也毫不避讳大秀甜蜜，只是不知道女友蔡依林看到会不会吃醋呢？我觉得一半的人如果在演戏的话，可能会担心他们另外一半会吃醋，但对演戏来说，这个就是一个需要的，因为我在演的时候，我跟我所有的朋友们分享我的经验，然后我的想法，因为我有很多话想说的。在当天曝光的预告片中，除了感人的生死恋十分吸引人外，其中诸多动作打戏也尤为让人期待。报道。